你也别说什么同窗之谊了，今日我们就恩断义绝。好，那就战吧，让我看看你最近的长进。魏林远。 你一直在等我吧，自己送上门来了。你的人头，我今天要定了。 这就是你们的凤凰，在我孔雀仙子面前如此不堪一击，今日我就要让你这所谓的神话彻底覆灭！啊、快救人！国师、啊，没事吧？逃？我看你能往哪儿逃！国师，全军出击！全军出击！啊 慢点啊,啊！阿姐，未知，阿姐，未知，出什么事了？怎么会这样？我们也还糊涂呢，只知道未知和魏灵月正在斗法，本来还占据上风，可突然就灵力尽失，败下阵来。我们的人已经撤回城内，城外国师已经发起总攻，我们得赶紧回去支援了。嗯，嗯你们放心吧，我会照顾好未知的。你们也要小心。告、嗯、辞。 未知阿、啊、姐，魏夜，你看好姐姐，娘去打水。嗯，阿姐，阿姐。 夕阳正好，多像是一场梦。若把美景挽留在你双眸，不论这情浓缠绕了多少，思虑重重的重，沙漏沿着。

心爱寂寞承受学会欲勇再难回头不想听不必懂哪怕是一个梦阿姐娘阿姐醒了好未知阿姐阿姐你来 你让我怎么回来的？明两跟院长他们呢？魏一，到门口守着，别让别人进来。嗯。